OK， 来，我们继续哈，这个东西继续往下找，来把它算一算哈，来，再来，后翻的话是这个根之间的关系，第6题哦，第6页的第5题哦，我们先跳过看第6题，第5题可以自己做。去看有几个，把格圈起来，去画焦点就好。找2个图形的焦点有几个就好。好，第6好，马老师证明了 x 平方等于2的 x 次方，有2个正实数解及1个负实数解以后，进一步说此两方程式两边取 log 以2为底，得到2 log 2x 等于 x。马老师要同学讨论此新的方程式有多少个实数解。第一个小九说恰有3个实数解，第二个小刀说恰有2个正实数解，第三个小柱柱说最多只有2个实数解，第4个小平说最多怎么样？最多有2个正实数解及1个负实数解。第5个小敦义说没有实数解。请问哪些人说的话可以成立？哪个是对的？干都是错的。这些都是错的。真的，尤其小敦义，小敦义都会真的胡烂，对，对，来，那怎么跟小刀说？好。小刀。小刀，不是小刀是那个啊，小刀是金种那种金种，金斧虫啊，他就他说他金小刀，对啊，来，那我们来看第一个第一个先研究为什么 x 平方等于2的 x 次方有2个正实数解，1个负实数解，这是因为画图的关系。这图非常微妙。等一下，我要全神贯注的画图。好，画好了。这个 y 等于2的 x 次方。你会发现有2个焦点正，1个焦点是负。这2个焦点我写给你，对到2、4。来，2的24是不是等于4？2的24是不是也是4？可以吗？所以第一个24是2个的焦点，还有一个是46，可以吗？2的4次方是16，4的2次方是也是16，所以这2个都是我们的焦点。那负的还有一个焦点，是有3个解。可以吗？可以所以从这边我们可以感受到3个焦点，这不是小这是3焦点，可以吗？然后这个3个焦点，所以我们就知道这 x 平方等于2的 x 次方有几解？3解。同学注意一下，带进去就会相等，那是不是可以左右取 log？ 看好这时候如果这样写。log x 平方以2为底等于 log 2的 x 次方，求你这时候还有几个焦点？求你这一个式子有几个解？同学，你如果左右同时取 log 会有几个解？同学回答我，这个式子有几个解？先不要抄，先看这个会有几个解？回答我。你觉得这个会有几个解？2个还是3个？这个式子是一样有3个解，满足上面的式子是一定会满足下面的式子，而且第2个特色是 x 平方永远是怎么样？正 x 平方平方以后是正，不管 x 用正负来都是正，所以这也是3解。那再来把2移下来，2 log 2x 等于 x log 22，求你这时候会有几解？这时候你要小心的你移下来后，这2个式子有没有一样？不一定一样。我问你们一个问题 ：log x 平方等于2 log x， 请问你是对还是错？回答我，对还是错？是非题，对还是错？错，为什么错 ？Why？ 不是以实为底的问题，因为 x 的正负的问题。请问你这个式子，如果 x 用负的平方才是正，对。可是你这里 x 可以用负数代吗？不行，所以这2个不一样，因为 x 小于0的时候就不合。
听得懂吗？所以这两个式子，这个你会发现只剩下2解，因为对于后面的这个式子，此时负的合不合？负的就怎么样？不合了，听得懂吗？看了吗？没有。好，讲完了，我们来看一下例7哦。我们先抄一下，我觉得这一题还蛮经典的。配哦，行吗？行吗？行吗？你们要吃吗？再来，我们看第7页的例题。那负不合？是啊，因为这个 x 要负的代嘛，哦，真数要大于零，这个数是合的，因为负的平方才是正，所以它只有2个实数解。对，这个只剩下2个实数解，所以这时候只剩下2个实数解，而且下2个，来答案选小刀跟小猪做2分之3，可以吗？答案是2分之3，小刀跟小猪做，这时候只剩下2解，因为负的不合，可以吗？看懂吗？好来，是不影片会被嗯，有政治。不会啊，看，哎，这样会到喜剧。对，都到喜剧，啊，说不定那一题突然跑出来，我也，来第7个啊，第7页的例7。题目这个题目你们自己选答案。照片，关键啊，我一定要这样。这时候 ，a 大于 b 大于1000，我们要去比较的是这个 p 叫做根号的 log 7a 乘上 log 7b， 跟怎么样 q 的1/2 log 7a 加 log 7b 跟这个 r log 以7为底，2/a 加 b 的大小。这题目后面2个跟拗口有关系啦，可是我想说直接讲一讲就好了。来，那你去比较这3个的大小怎么比？是一个一个比。那你是可以先把 p 跟 q 来比。注意哦 ，a 大于 b 大于1000，所以 log 7a 是正的 ，log 7b 也是正的。2个正数有看到相加相乘，可以用什么不等式来讨论？什么几不等式，算什么不等式，算什么几不等式，可以吗？这2个就可以用算几不等式来讨论。所以第一个，可以吗？我可以得到这个。第一个是这样，可以吗？看得懂吗？所以我们就知道这个 p 大于 q，q 大于 b。第二个，我们再把 q 跟 r 来比。首先 q 啊，这个式子为什么可以跟 r 比？这 q 是可以合并，两个底数一样可以压缩。其实 q 可以写成1/log 7ab， 先把这2个压缩进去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再来把这个1/7就可以搬到次方去，也就是 log 7根号 ab， 可以吗？可以哦。可以哦，到这里没问题。好，那既然这样，是不是已经可以比了？因为 log 7是保持还是颠倒顺序 ？log 7是保持还是颠倒顺序？log 7是保持还是颠倒顺序？
保持顺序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不是可以继续算？哦，那我们就知道这个2分之 a 加 b， 因为 a 跟 b 不一样大，会大于根号 ab， 所以这个时候 log 以7为底的2分之 a 加 b， 很明显就大于 log 以7为底的根号 ab。哇，你就解出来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就是代表 r 比什么大 ？q 大。所以最后我们就解出 r 大于 q 大于 p。可以吗？就这样 ，OK。好，我顺便一提，你们自己可以去讨论一下。第二点哦，这个东西可以用auto 去讨论。第二点可以用 auto 去讨论，不过这边我就不多讲，我们先赶一下进度，好不好？好，没有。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14页，14页这个东西好玩了。这个14页哦，整个去来看这个对数表。等一下，所以答案是哪？ RQP 你自己算，现在自己算，可以吗？来14页哦，在这个14页的地方，我们会去讨论这个首尾数的问题，哦，轻松的把它讨论完。那最后的应用问题等一哦，下，助手，你现在来不及了，我等一下再给你抄，我直接给他的给你，抄完了。我只是剩一点哦。而已。这是教你的，你写错了，这是阿代替代的。没有了，保持顺序，所以左右取右的都是对的 ，OK 吗？好来，看14页，讨论这个查表跟内查表来看哦，这个14页，这个第一个哦，这个表从谁开始出现？你看这边这个100，从1.00到最大的999，在第15页的999，可以吗？所以把这个表的最左上角这个数字圈起来，叫1.00，可以吗？最右下角的数字叫9点多少？9.99，可以吗？可以哦，1.00到9.99，这是我们的常用对数表。常用对数表可以帮助我们把数字化成科学记号。来翻过来16页，这16页是整页作文的话，我跟你讲，这观念会变得很清楚哦，一题一题，我觉得我这边设计的层次还不错。来，首先来，我们第一个先去求值 log 13800，利用这个表去求值。来，那第一件事情，这个表是不是从1.00到9.99才可以带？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都 OK 哦。log 的1.00到 log 的9.99，log 1.00等于0 ，log 9.99等于多少？对。那这个时候来看这个数字，计算错。你如果要画成 log 的话，你必须要先把数字整理成1.00到9.99附近，所以这整理就变成 log 1.38乘以10的几次方？4啦。可以吗？所以展开来叫做4加上 log 1.38。不能只3.8。不行，你要注意，因为我们查表的时候只能从1.00查到底9点怎么样？99。所以你一定要把数字化成什么记号？科什么学什么记号？科什么学记号？科学记号。那你注意哦，这里的13代表的是1.38，可以吗？那这边8做对应到的叫做1399，小数点也被省略掉，只要 log 1.38等于0.1。
所以说这个算出来叫做4加上0.1399等于4.1399。像这样的数字可以分成2个部分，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屁股的正小数。这个正小数就是这个 1.38 的这个长相，可以吗？就是这个 log 1.38的这个长相，可以吗？然后这个4代表是它的位数，4的4次方，可不可以？哦，这代表的是位数。可以吗？看了哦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会把这个 log 换成数字了。那接下来的第2个工作，练习把这个数字换成 log。第2小题 ，log x 叫做5.1790，那我的 x 是多少？你会发现我们在讨论的时候，这时候分成2个阶段，第一个是后面的正小数，第2个是前面的整数。我再强调一次，后面这个屁股如果要去对应到查表，一定要是什么小数？一定要什么小数？正小数，知道吗？后面这个屁股的小数一定要是正小数，从0到9.99中间，1.00，对不起，正小数从1.00到9.99中间。好，那这个小数的结果就是0到几？0点多少？9999。好，哦，讲这么多，我们直接来看题目比较快啊。5.1790，这个5.1790，你会发现，你为了要化解，把这里拆成2个，变成5加上多少？0.1790。我们可以从 x 推到 y， 那相反的就可以从这个 y 去逆推回我们的 x 的长相。那你去表里面查一下来。首先，这个5的意思是 log 以10为底，10的几次方？5次方。那后面的0.1790是多少？来，往回去查。0.1790是多少？回去看哦。0179对应到多少？0179是对应到1.51。可以吗？往前看，不要用抄了，要我们去找。0179是看里面去逆推。我找不到。就要去找。从小到大，这个 log 数字也是从小到大，所以你要去想办法找到17在哪边。我看到了。所以是151嘛。这时候0179是15跟1嘛。叫做 1.51， 这个小数点是在这里省略掉，所以这个叫做 log 1.51，你要可以去找到。那这时候相加变相乘，变成 log 1.51乘上10的几次方？10的5次方，看得懂吗？变成 log 1.51乘的10的5次方。1.5，然后那个1是在后面那个。它是这个1啊。来，各位小数点1位跟小数点2位。可以吗？这个就是科学记号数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都知道，当你知道 log 是一个数字，你就可以逆推回一个科学记号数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也就是说，你在求的时候，如果一些难算的数字，天文数字跟纳米数字，你借由这个取 log 这个技术，或者是去查表的这个技术，就可以把数字画成什么记号？科什么记号？科学记号，可以吗？好。那再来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进入正题哦。下面这个大大的数字是多少？你看到这个大大的数字1.04的几次方？10次方。你可能乘10次吗？不可能。所以像这种天文纳米数字的处理，来像这个1.04的10次方。你要去概算出一个数字，概算就好了，我们不用算得很仔细。那你要怎么算？你不可能直接算，所以你就取 log
1.04的14方。你可以感受到 log 的魅力，就是把这个次方变成单纯的相乘。来，那这个1.04叫做多少？0.0170，算出来就变成0.多少？170。去找概率的数大概是多少？我只是希望你们去计算。你确定吗？还没完哦。你要去算这个数字是多少？你要算的是 log 里面的数字，所以你写到这里是对的吗？不对，你要把它推回 log 里面才行嘛，可不可以？那这个0.17去逆推 log 里面的数字，0.17大概是1.48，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去找这个0.1703是1.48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这两边里面是不是一样？这两边里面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1.04的14方化成科学记号数叫1.48，可不可以 ？OK 吗？这3题都要会写。所以我们现在知道什么科学记号的最主要功能，对不对？还有就是说，还有这个 log 跟对数表的主要功能。我们发现取 log 就可以想办法把一个数字，可能乘积很丑不好算，但是我们可以快速的把它的科学记号数找出来 ，OK 吗？可以吗？好，再来下一个就是要讲这个内插法怎么处理吗？今天我会把首尾数讲清楚，另外的话，我希望可以讲个2题应用问题，大概就这样子，好吗？大概讲个2题就好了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16页的例一，数学教科书的对数表中 ，log 4.34叫做0.6375，然后 log 4.35等于0.6385。我们根据 log 4.34跟 log 4.35，要去查 log 的多少，4点多少342，要去求这个 p 是多少。来，那第一个这个叫做什么插法？内插法。什么叫内插？插在中间，可以吗？然后插进去以后呢，你要用怎么样？你要利用线的比例关系去把值算出来。所以来看一下 ，log 4.34，根据题目叫做0点多少？6375。log 4.35，对应的 y 值叫做0.6385。你不知道的是 log 4.342等于几？假设叫做 x。那怎么做？很简单，这时候我们的数字之间应该有比例关系，因为这个内插法就是这个曲线在很小的尺度的时候，把它当做直线，利用比例去算。那用比例怎么算？很简单，大减小比中减小等于大减小比中减小。这边是4.35，不是4.3y所以这时候4.35减4.34比上4.342减4.34，会等于0.6385减0.6375 x 减0.6375。算算看是多少？算是很微妙。同学，这个题目的计算非常微妙。请问你交叉相乘好不好？交叉相乘是最坏的做法。你先把左边的比值比出来。来，这两个减完叫做0.01，看好，看我这边用看，先看。这两个相减叫做0.01，这两个相减叫0.002，这个比值其实是2/10，听得懂吗？这是2/10，2/10 ，OK 吗？所以你应该可以得到的是2/10会等于这两个相减，叫做0.0010分之 a 减掉6375，这样子就简单很多，简洁很多。再来看这边，这个时候是把它乘过去，再加，所以 x 其实就等于0.6375加上
这两个的间距乘上2/10倍，2/10个0.0010，算出来就是我们的答案。可以吗？经过心算，0.6377，这是第一小题 ，OK 吗？第二小题其实是很简单的，它只是在讨论这个线性的问题跟什么点公式、分点公式而已。看好，第二小题是说，这个 log 的曲线接近直线的时候，这个4.34带完如果是 A， 这个4.35带完如果是 B， 你要去看这个4.342带完是多少？假设叫做不知道 x， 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看得懂吗？那你知道这里是2比8，1比4。我们从这边就知道 x 会等于多少？交叉相乘再除以等分，4a 加 b 再除以几？除以5。所以 m 是4，n 是1。基本上第二小题其实很简单哦，这个在模拟考的时候有考过一题，这个算简单，可不可以？哦，这个算简单的，只是分点公式跟内插法的应用。好，好，这一题讲完看第18页，哦，18页，看得懂吗？等你们一下啊。什么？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翻开第18页哦，这 OK 吗？哦，老实说，我觉得哦，这个在指对数里面，我教最好的就是首尾数这一段，还有内插法这一段。首尾数，尤其是首尾数的观察，哦，我觉得不用过度的去背诵哦。那其实你一件事情，它的意义很重要。这个 log 它是一个技术哦，想办法把数字拿来整理的技巧哦。那这时候我们来看首尾数，先讲这个常用对数。首先来，这是从对数表抽出来 ，log 0 log 1等于几？0。log 2是几？0.3010。log 3 0.4771。log 4等于0.602。log 5等于1减 log 2。699 log 6 log 7 log 8 log 9 log 10等于1，中间这里会不会填？6是3乘以2等于 log 3加 log 2，就0.7781。log 7要背0.8451。log 8是2的3次方，对吧？3个 log 0.9030。log 9，可以吗 ？log 10等于1。我们在看一个数字的估算，请问你在估计一个数字的时候，重要的是第一位还是最后一位？当然是最高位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哦。去估算这个数字的大小的时候，可以吗？听得懂吗？
哦，而且我们觉得最重要的就是最高的那个位数。那这个时候就必须去知道怎么估计。举个例子来说，例如说，log x 等于0.5438，那要去估算这个数字的长相，怎么估？注意，我们在估长相的时候，一定是一个什么小数？正小数。你去观察一下，log 3叫0.477。log 4叫0.602，那这个0.5438很明显叫 log 多少？3点多嘛，看得出来吗？叫3点多，所以我们就知道 x 大约就是3点多。其实只要算出3点多就好，只要知道最高位就好了。科学记号里面最高位才是最重要的，可以吗？好，可以哈。接下来看一下例1，怎么抄了？这可以吗？我擦掉了。好来，接下来看这个例1，叫做1加3加9，一直加到3的99次方。问他几位数还有首位数字是多少？那我希望你们记得。这个东西下一章就会有了哦。这总和 n 项的总和叫做1减掉公比分之首项乘上1减掉 r 的 n 次方，这是等比的计算方式等比的计算方式。你观察一下这个题目的等比是3倍，所以可以算出是1减2分之首项1乘上1减掉3的，对不起，1减3分之首项乘上1减3的几次方？100次方100项。看得懂吗？这个式子写成这个样子。好，那写成这样以后，你就要估算这个数字大概是多少？你不可能直接去乘100次嘛。那先整理一下，就叫做2分之3的100次方减1。那请问你这个减1会不会影响到结果太多？影响的非常非常的小。会不会不好看？因为减1就退了3位之类的？不可能。所以这个数字呢，减1，如果我们在估计的时候，基本上是可以把它怎么样省略掉的。那如果要看几位数首位，是要看它的科什么记号？科学记号怎么做？那就把这个数字取 log 吧。log 2分之3的100次方，就可以写成100 log 3减掉 log 2，那是多少？来 ，log 3叫0.4771， 47.71减掉0.3010，可以吗？大约是多少？是不是就有？会变成47.409多，409多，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那继续往下算，你要画成科学记号的时候，注意前面代表位数，后面代表长相。所以先把它拆成2个。这个47可以写成 log 10的47次方。那0.409是多少呢？写在旁边。log 3等于0.301 ，log 2等于0.3010，log 3等于0.4771。所以说0.409多。介于2个的中间，大概 log 2点多，所以这个后半就可以写成 log 的2点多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把它拆成正小数跟整数，就可以最后画成科学记号 log 2点多，拆成那10的几次方？47次方。那第一件事情，所以可以从这边看到2分之3的100次方等于2点多乘以10的47次方。
对不对？哦，第一个几位？小数点往后移47个，几位？48位，首位是几？第二个首位是几？首位就是我们的2。来写下来。学测这个数字会给吗？还是要背？会给一些。看好了。好。可以让我们继续喽。所以我们在处理一个天文数字要画成科学记号，简单来说就是取 log 去观察。相对的奈米数字也是一样，可是这个东西在计算中会变得需要比较小心。来看下一题哦。第二，5的负100次方，要表示成数字，一样，画成科学就要取 log，log 以10为底，5的100次方，负100次方，变成负100乘上 log 5是多少？0点多少？6什么？699等于负100乘上0.699。算出来是多少？负的69.9多。好，来，同学问你们哦，请问你可不可以直接拆成负69减掉0.9？可不可以？不行，因为为了查表找这个长相，一定要是什么数？正什么数？小数，一定要是正小数。怎么样变成正小数？加1再减1。减1再加1，所以这个数字为了要变成正小数，就变成负69，减1再加1减0.9，等于多少？负70加上0.多，0.0多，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那你去旁边看 ，log 1等于0。log 2等于0.3010，0.0多叫做 log 多少？1点多，所以这个叫 log 1点多，等于 log 的1点多再减掉70，算了，我们重写，等于负70变 log 10的负70次方，再加上 log 多少？1点多，合并起来变成 log 1点多。乘上10的负70次方，也就是说5的负100次方放回 log 里面就变成了科学记号，1点多乘上10的负70次方。那你在讨论一个数字的时候，就是分析成整数跟什么正小数、正小数，可以吗？哦，那写到这里以后，我们就知道啊。我们知道5的负100次方就等于1点多乘上10的负70次方。你要去展开来看第几位不为0。展开来的时候，代表小数点往前移的几位？70位，可以吗？1在这里，往前移的70位，代表第70位是不是开始不为0？可以吗？第70位开始不为0，而且这个数字是几？1，所以第70位不为0。第二个，此数为1。来，第二题写了，怎么了吗？
为什么0.1？可以啊，对啊，0点多啦，因为后面都要负69.9几啊，懂我意思吗？不是6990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我知道。所以我写0.0多啊，因为后面还有数字。哦，这没差，这不会影响结果。好。log 10的负70。对。你要画成以10为底嘛，对不对？的 log 才可以去观察科学记号。跟前面是一样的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就知道，如果要去看这个数字的长相科学记号，就必须把它画在这个 log 里面去观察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最后下面归纳一下两个数字哦，做差了。对吗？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哦，这个例2讲完了以后，归纳结论。结论是这样的，例如说 log x 等于3.8的时候，你 log x 等于3.8要去估计这个 x 的科学记号，那必须把它拆成两个数字，一个是整数，一个是什么数？正小数。正小数代表的是它的长相，可以吗？那注意哦，这个尾数一定要是正小数。那这时候就可以拆了，变成 log 10的3次方加 log 几呢？log 7是0.7781嘛，我的 log 7等于0.8451 ，log 6是0.7781，就叫 log 6点多，可以吗？所以合并起来就叫 log 6点多乘上10的几次方？3次方。你在讨论数字的时候，一定要先拆成首数、整数跟正小数，重点是正小数，知道吗 ？OK 啊，好，再来。第二个右边负3.8，如果 log x 负3.8，请记得这个时候要变成-3减0.8，减1加1，-4加1减0.8，所以整体完变成-4加0.2。你的尾数一定要想办法利用减1加1变成正小数才行。展开来变 log 10的-4次方，再加上 log 多少 ？log 1等于0 ，log 2等于0.3010， 0.2是 log 1点多，所以整理完变成 log 1点多，再乘上10的几次？-44，可以吗？好，这里很明显的知道这个数字拆成整数加上正小数，对不对？整数加上正小数 ，OK 吗？可以吗？来，我讲到19页的例式，讲到19页的例式就给你们休息哦。我们知道 log x 的首数为2n， 把它圈起来。首数为2n， 尾数为阿尔法，代表整个数字就叫做2n加阿尔法。注意旁边加一下 n 属于 z，n 属于 z。这个题目它是 n 属于 z 的题目哦 ，n 属于 z 的题目。好，那也就是说 log x 可以写成2n 加阿尔法，正小数跟 z 是整数的意思。n 是整数的意思哦，这个要背起来了哦，我
我是说真的。n 是正整数啊 ，z 是整数，这个东西哦，这一定要记起来了。这个以后不知道怎么讲。来，那继续往下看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觉得 A 是对的，你们先选看好了哦。这个题目蛮有趣的。哦，题目 C2E 是对的，你们自己试试看。log x 平方怎么看？看这边 ，log x 平方，你要去看这个上下的关系嘛。所以这个2是不是可以搬到前面去，叫做2 log x， 代表这个式子乘2倍，叫做4n 加上2阿尔法。求你哦，这个尾什么叫尾数啊？尾数是一个正什么数？正小数。求你2阿尔法还是正小数呢？不一定。可能会进位，可能大于1，所以它不能当尾数，所以这个 A、B 都是错的，看得懂吗？再来 C 猪，来，注意哦，题目给的条件 n 是整数哦。题目给的条件，强调的是题目给的条件是整数。那这时候 log 根号 x 等于几？叫做1/2 log x。2n 除以2叫做 n 加上2分之 α。同学，这个题目在这里出的非常微妙，看好 ，n 是整数，对不对？请问阿尔法是不是一个小数？0点多除以2是不是还是0点多？没错。对，所以这个还是小数。小数就可以当尾数，这也是整数，所以说我们就知道它的首数跟尾数是还是一样的，可以吗？所以 C 出是对的，首数跟尾数，可以吗？那为什么 n 不是小数？n 属于自己题目跟题目前面的条件哦。这个1是多少？1是乘几倍？10倍。相乘变成相加，变成2个相加，变成 log 10加 log x， 这边的1嘛，这变成2n 加1加阿尔法，哎，小数尾数，可以吗？看得懂吗？这个题目蛮有趣的哦，不难，但是又很新，然后又没有看过，感觉起来就是对，而且其实真的是不太需要计算啊。我觉得像这样的问题就出得非常好，这一题我很喜欢。最好都不要算，就直接给你对这样子，好，不错。来。接下来的这个问题是很常见的，题目说例4哦，看好，他说47的100次方为几位数？168位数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哦，那这个168位数，题目要问的是什么？47的几次方？17次方是几位数？那第一件事情，什么叫168位数？它就是3小点多，再乘上10的167次方，看得懂吗？3小点，就是一个数字乘上科学教是长成这个样子，可以吗？哦，那你会发现这个 log 47的100次方大概就是167加上0点多嘛，这3小化成 log 是0点多嘛，可以吗？哦，3小，我们数字，好不好？哦，
那接下来你要算的是什么东西？你先去算哈、log 47就等于100分之167.多。你要的是17位，所以 log 47的17次方就等于17 log 47。经过心算，看一下心算，要28点多。28点多就可以拆成28加0点多，哇哦，就变成 log 10的28次方，再加上 log， 假设 log a 好 ，a 吗？哦，a 是一个介于1到10的数字，就变成 log a 点多乘上10的28次方，请问你这几位数？往后移28位几位数？9位。对哦。基本上来说哦，这边会有很多传统的老题目，什么 ？a 点多0点多变成一个数字介于1到0之间。